我们最后就即问即答啦，哈，对北市防疫用不用心的程度，民调只有掉7.2，你觉得公平吗？不公平，因为我在立法院，我是第一个提出纾困特别条例的立法委员。第二题，哎，有一个选举人设大 PK 哈，你有两个人设是最受欢迎的，一个是二宝爸，还有一个热舞者。如果你自己认为你的最好的人设是什么？我的确现在马上要成为三宝爸，那你这也是我的身份，我就做我自己。那你也跟陈时中下个人设，你的印象 image 是什么？陈时中我说他像红酒，那黄珊像西瓜，我像米。他很朴实，但是又是台湾人最主要的主食。那个另外一位候选人苏焕智，他要求你改为张万安，就是经过这一场大战，你会觉得说有过滤掉一些什么吗？很多时候对手都会试着给你贴标签，但是我强调，不是我的标签你贴不上来，属于我的标签我撕也撕不掉。最后一题了，过去台北市你认为最烂的政策是什么？蒋万安如果上任，你要推出最好的政策是什么？大巨蛋，我也具体承诺，如果担任市长上任一年之内，我会尽速的让大巨蛋启用，希望中央速审，业者速改，未来台北市政府定期公开相关审查的进度。